我们曾经学过，在漫长的演化过程中，生物为了适应不同环境，会不断发生变化，诞生许多丰富的物种。在微观的世界里，化学分子也同样会因为不同原子间性质的差异而有不同的分子结构。如果中心原子混成轨域为 sp3， 当所有混成轨域都与其他相同原子间接时，几何结构看起来就像正四面体。当有混成轨域未间接其他相同原子，例如氨和水，形状就是角锥和角形。当中心原子混成轨域为 sp2， 例如三氟化硼，其分子形状为平面三角形。若中心原子混成轨域为 sp， 例如二氧化碳，其分子形状则为直线形。经过刚刚的说明，我们复习了 sp3 sp2 及 sp 混成轨域，同时也学会了混成后的分子几何形状与角度。接下来让我们来认识其他更复杂的混成形态，还有它们的形状与角度吧。我们来观察五氯化磷的结构式，可以看出中心的磷原子与周边的五个氯原子以 sigma 键连结。利用上一单元我们学会的混成轨域观念，磷原子的电子组态是由最内层之 1s 填到最外层之 3p 轨域，即为 1s2 2s2 2p6 3s2 3p3， 最外层的价电子为 3s2 及 3p3，可用来与其他的原子发生键结。但是在结合前，磷原子会先将位于 3s 轨域的电子提升到 3d 轨域，此时总共有五个半满的轨域。接着这五个轨域会进行混成，并形成五个能量均等的混成轨域，我们将这五个轨域称之为 sp3d 轨域。 sp3d 轨域中的 s 取自于 3s 轨域中的 s，P 取自于 3P 轨域中的 P， 而3代表用了三个 P 轨域来进行混成， D 则是取自于 3D 轨域的 D。 混成后的轨域形状为双三角锥。接着磷原子将五个 SP3D 轨域分别与氯原子中含有未配对电子的 P 轨域以头对头的形式重叠，达到电子共用的目的，得到五个磷氯 sigma 键。在 XY 平面上的氯磷氯键角为120度，而在 Z 垂直方向的氯磷氯键角则为180度。除了五氯化磷之外，自然界还有着许多化学分子也是拥有 sp3d 混成轨域，例如四氟化硫。我们观察到硫原子的五个 sp3d 混成轨域，因为其中一个被孤对电子占据，而成为了类似跷跷板的形状。三氟化溴也有 sp3d 轨域，其中两个 sp3d 轨域被孤对电子占据，而成为 T 字形。二氟化氙同样也是 sp3d 混成，由于其中三个 sp3d 轨域被孤对电子占据了，因此成为直线形结构。我们看到这些不同的分子形状，是因为孤对电子与间接电子间相互排斥后产生的结果。接着我们来看 sp3d2 混成轨域的例子，就像同学可以在画面中看到六氟化硫分子的结构式。在形成键结的过程中，硫原子会将一个 3s 轨域的电子及一个 3p 轨域的电子提升到 3d 轨域，接着进行混成，而得到六个能量相同的混成轨域。命名方式如同前面所提，因为用到了一个 s 轨域、三个 p 轨域以及两个 D 轨域，因此命名为 sp3d2。 在 sp3d2 的六个轨域中，均具有一个未成对电子，所以可以和氟原子 P 轨域中的未成对电子发生键结，形成了六根相同的 sigma 键，分子形状为正八面体。其中前直方向的氟硫氟键角为180度，轴上硫氟键和面上硫氟键的夹角为90度， XY 平面上的氟硫氟键角同样也是90度。同样的，即使均为 sp3d2 混成，也会因为中心原子上孤电子对数目的不同而产生强度不同的斥力，进而出现不同的分子形状。例如五氟化碘中，中心原子其中一个混成轨域具有孤对电子，因此形状为四角锥。
四幅画先为平面四方形。请问下列分子中何者的中心原子混成轨域为 sp3d？首先，当我们画出这三个分子的路易斯结构后，可以发现 A 选项和 B 选项之中心原子有四个混成轨域，因此可判断其为 sp3 混成。然而，三幅画律则有五个混成轨域，其中包含三个与氟原子间接的轨域，以及两个被钴对电子占据的轨域，因此可以判断中心原子的混成轨域为 sp3d。下列何者分子的混成轨域可用下图表示？由路易斯结构可知，五氟化溴的中心原子有六个混成轨域，表示溴是以 sp3 第二混成轨域与周围五个氟原子的 p 轨域形成间接，且有一个未间接的混成轨域被钴对电子占据，其他选项的分子形状与混成则如画面所示。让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支影片的学习内容。当五个轨域进行混成，形成五个能量均等的混成轨域，此轨域称之为 sp3d。 若混成后形成六个能量相同的混成轨域，则称此轨域为 sp3d2。在轨域重叠的状况下，电子斥力与能量的平衡最终会产生不同的分子形状。像 sp3d 的混成轨域中就有跷跷板形状的四氟化硫、 T 字形的三氟化溴等。在 sp3d2 的混成轨域中则有四角锥形的五氟化碘、平面四方形的四氟化氙等。看完影片的介绍，同学们是不是学会了呢？你可以再试着举例出其他 sp3d、 sp3d2 之化学分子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区分享你的答案。我们下次见。